曾经有一份真诚的爱情摆在我的面前，但是我没有珍惜，等到了失去的时候才后悔莫及。尘世间最痛苦的事莫过于此。如果上天可以给我一个机会再来一次的话，我会跟那个女孩子说我爱她。紫霞，跟我一起走吧。哎呀，至尊宝，你休想带走紫霞仙子啊。不是老牛，你这会儿出来捣什么乱啊？你信不信我揍你啊？来呀，来打我呀。嘿，你等着啊，等我追到了紫霞仙子再找你算账。来，先合成卡牌增加咱们的魅力值，只要魅力值满了就能追到手了。七色花加筋斗云可以合成七彩祥云，七色花加贝壳可以合成花呗。下课不？一个字，绝。用情话加礼盒可以合成月光宝盒，魅力值是问号。哦，我懂了，又是什么小游戏啊？来，先把这张牌打出去，看看怎么回事啊。不是吧，没有小游戏就算了，我这魅力值咋还降低了150？感觉这个人特别渔夫。兄弟们，这股恶气不能忍，来，大家在评论区打出括号黑化狗，解锁这个新的隐藏表情，咱们一起黑化电妖嘲讽这个策划和牛魔王。继续，咱们接着来啊，先打出一张七彩祥云，下回合魅力值翻倍，来一朵七彩祥云。他说他最喜欢青霞。那个紫霞仙子，你别听老牛胡说，我至尊宝这辈子只喜欢一个人，那就是紫霞仙子。从今往后啊，我的财政大权就归你管了。我反对，我反对。嘿，怎么哪都有你？你打我啥？你打我啥？别嚣张，老牛，瞧好了，咱们用情话加礼盒可以合成月光宝盒啊。都说这个月光宝盒是个坑，不能直接使用啊。不过没关系，用月光宝盒呢再加气球，咱们就可以合成紧箍咒。吼吼，又来一张情话，来得正好。注意看啊，用紧箍咒呢再加情话，咱们就可以合成出一张爱你一万年，魅力值直接加666。What the fuck？ 这个老牛为了阻止我追到紫霞，真是脸都不要了呀！他不要脸，咱们得要呀！啊，还是乖乖的合成卡牌吧。用七彩花加筋斗云呢，合成七彩祥云；用情话加礼盒，合成月光宝盒。啊，看一下下张什么牌啊？哦吼，又是一张七色花，不错不错。用七色花加筋斗云，咱们就可以合成。不是，我怎么又合成出一张七彩祥云？啊，我这脑子。哎，没办法啊，只能先打出一张七彩祥云了，看下一张给什么了。是贝壳，那下一张呢？又是贝壳，再下一张呢？还是贝壳。好好好，虽然我暂时追不到紫霞，但是你也别想彻底拆散我们。哎，你看这不就来牌了吗？来，咱们接着玩。兄弟们，快快快，浪哥这牌太臭了，急需吸一吸你们的欧气来帮我扭转乾坤啊。当然了，大家再来个长按点赞强烈推荐，那肯定更好的啦。臭不要脸。哇哇哇，终于转运了呀，快快快，合成卡牌啊，月光宝盒加气球合成紧箍咒，再用紧箍咒呢加情话合成爱你一万年，七彩祥云再加上爱你一万年，哈哈哈哈，咱们终于又活过来了。哇塞，不得了啊，兄弟们，咱们一下子居然合成出了两张爱你一万年，每张都增加666的魅力值。哼哼，可恶的老牛，这回啊，我看你拿什么阻止我追上紫霞仙子。爱你一万年。